这是我目前来柳州吃的最大份、最丰盛的螺蛳粉了。参汤炸蛋，有多少人是专门打飞的来柳州吃螺蛳粉呢？我就是突然上头那一个，嗦了这碗粉上头一整年。来了，辣椒辣不辣？一掰掰吧，一掰掰，我就要2掰掰的辣。我都不吃多辣，不知道你们。不要相信柳州人说不辣。里面的辣椒是不辣的。首先我帮你加点油辣椒啊，然后猪皮猪肺呢要啊也要2来份。对啊齐了是吧？啊，真是便宜哦。我们点了4大盆才60多块钱，60块钱。用你的绝技帮我把这个豆奶给我打开。啊，来，这个是你的特辣的，你很有冒死的精神，冒险的精神。真的，这味儿做梦都能站起来。激动，刚才那个切掉，刚才那个切掉有点激动，眼泪流下来。朋友们、饭友们，贼够味儿。虽然是嗦粉，但我真不建议你使劲的去嗦，我已经遭到报应了。我刚刚真的不是故意的，不好意思，如果喷到你，纯属意外。这放什么紫苏叶吗？螺蛳粉这个炸蛋是我吃过最不可思议的蛋，我觉得整个螺蛳粉精华的味道全都被这个蛋给吸走了。啊，我的蛋，就是你吃了一口蛋，貌似你喝了一口汤，哇，蘸下汤。什么叫幸福？在外边吹着哈气嗦着风，这就是幸福。你可对你自己好点吧。来，我不知道我是不是吃辣能力提升了啊？他们家是真不辣，这个笋现腌过似的，酸酸甜甜的。它里边料特别多，特别鲜，有点辣，有点甜，但是我吃过最不臭的螺蛳粉。好不爽！你有多能吃辣？我一般咱都比它还要辣一点吧。炸过的鸭脚，薄薄的一层皮了炸的。我又下来了，那肉鸡脚，这什么造型？哇，鸡脚好甜啊，甜辣，然后还有点麻。我们还发现一点特别好玩的，就是你来柳州吃螺蛳粉，它的名字叫的都很有意思，翠儿、阿娇、娇姐、草妹儿，就全都是那种妹子的。等你去山东吃把子肉的时候，你发现都是老爷们儿，流氓、赞誉、老兵、五爷庙，对，五爷庙都嘎嘎爷们儿。还有个炸弹，来，让我们喝口汤。就这个蛋进你嘴里之后，那个汤是灌满你的嘴的，就从你的头发丝到你的脚趾盖，都是那种香透了的。炸薯皮儿，他们家无论是从汤底还是到这个卤货，都是有点偏甜的。所以喜欢吃甜口的可以来他家尝一下。对着生活比个耶，开心吧？来柳州，开心。让我们把生活的一切烦恼、一切的压力都撇在这一碗螺蛳粉里面。今天就这样吧，给我点赞就是我的饭友们，明天见，拜拜，新年快乐！就是一堆人围着这一口大锅，肉的、素的，啥都有，你想吃啥，这锅里都有。我们现在在南昌，这个天就特别适合吃水煮，我们去尝尝吧。走着，这边人太多了，估计排队得排个把个小时呢。排大长队，可能你吃起来会更香一点。3个人忙活一口锅子在这打架。别打熟了。到我了，给我配2碗最好吃的就行。啊，一样就行。你小心点，别把相机掉锅里。啥都要不我白排队了，排了这么长时间。没事，不限时，你慢慢吃。这氛围太棒了，这个就是这屋的补给站。我觉得它要是麻辣烫味儿，我会生气的啊！少要点辣椒。哇，187。对。好。你那个鲜花就40块钱，牛肚就是40块钱，就80块钱。好，这是高配是吧？这是高配。闻不出来它是麻辣烫的味儿。
啥都有，真的是啥都有，肉啊菜啊都有。哇，谢谢，这是送我的吗？不是加的。哦 ，sorry， 吃个年糕吧。今天锅跟什么？真不是麻辣烫味儿，但是汤底是辣的，啊，汤底好辣。还有啥？那你下那个虾滑方便面，虾滑下面是方便面。下面还有啥？香辣椒吗？大哥？我不要了，反正就是在这种环境下吃饭，你不是社牛，你就是社死。他后面全是人，还有我脑袋上也都是人。你喜欢吃啥你就自己挑，我真的不知道啥是啥。40多种菜，我咋形容呢？不能叫麻辣烫，也不能叫火锅，可能这就是水煮。你说了又等于没说。大面哈，然后第二个。那还给你加了这个内单呢，麻花。那前面的都还没做了，前面的再吹了。我麻了。我们点了虾滑，我们还加了一份方便面。蘸一下汤吧。三老板娘在。再加一个。长姐。哦。我现在脑子嗡嗡。我坐在这个位置吃这个水煮，就跟刚刚喝了2两小烧似的，脑袋嗡嗡的。然后这就是麻球，哎，这个下个半夜的。麻球，巨好吃麻球，又甜又 Q 又咸又辣，就跟作战似的，藕丸一直在抢的藕丸。啊，我还缺一个这个。还有萝卜丸。是。你从来不吃萝卜是吧？不吃胡萝卜，就是他是不吃萝卜，但是吃萝卜丸，有病吗？你知道人不正常。大虾滑。好，QQ 面，看一下 QQ 面。虾滑都能吃饱。虽然我们这几份花了180多块钱，但我觉得比我们吃顿火锅吃的要多。像不像不麻的麻辣烫？要我在南昌说水煮是麻辣烫，会挨揍吧？啊？我一个不吃丸子的就觉得萝卜好吃，是不是啊？他们家这个氛围感我给满分。韩姐跟我骗去吧。现在室内和室外就是2个温度。我们下飞机之前是30多度，然后到这边之后马上变成10几度、20度，就一夜就冬天了。这就是脚板。对。加的脚板。啊，我想起来你中午说那句话，我都不想吃了。什么凉辣椒是吧？皮儿感觉。小薯片，就是那种薄的不能再薄的薯片。看他那是一大锅。后边有点像我妈过年给我炸那个虾片。今天很社牛。今天就这样吧，非常舒服的一顿，非常有烟火气的一顿饭。过年单直播的饭友，我们明天见吧，拜拜。来泰州吃早餐，这里的包子20块钱一个，我们去尝尝。等着啊！看到我们要吃的包子了。那包子啊，牛肉也有。我要蟹黄包。你要蟹黄包可以啊，这里。这个黄是蟹黄吗？对呀，蟹黄包。就渗出来了。蟹黄蟹肉包。这是什么包子？这菜。这都是一点一点剥出来的吗？这馅儿？一点一点剥出来的。一个包子得几只螃蟹？一个包子得1只多螃蟹。那想想这么想一下，20块钱其实也不贵了。包了1只螃蟹呢，你看多扎实。鱼汤2块钱一碗，鱼汤面6块钱一碗。你们不是泰州的吗？不是。据说吃这个才是泰州早茶的灵魂，干丝儿，1人1个，还有1份干丝。哟，我们点多了吧？啊！我要吃我的蟹黄包了，看看我的蟹黄包，20块钱一个的蟹黄包，哇，看着就好吃啊！里面是蟹黄、蟹肉还有猪肉，真的是蟹黄的味儿。哇，这好好吃，多尝一口那个。好鲜啊！啊，真的是蟹的味儿，好鲜啊！有猪肉吗？里边？有猪肉，蟹黄、蟹肉和猪肉，好好吃啊！山西菜或者四川。他要是纯给你放这个蟹肉和蟹黄，那就不是20块钱了。你这个根本不够，本来想点1屉包子，后来一看1屉里边有5个，就100块钱。它一口下去就是一整个大螃蟹的鲜，在其他地方吃到的包子外面是油，这是蟹黄饭友啊！我都不舍得这个汤滴在这个桌子上，一整颗的蟹黄鸭猪肉，就这包子每个人塞1筐，它太好吃了。
主要是我一个北方人，我第一次吃这种蟹黄包，司机师傅还告诉我们，它叫海王包，海王包，海王包叫海王包。海王包。你看这蟹黄是油，我愿意为这么好吃的蟹黄包买单，即使是20块钱一个。我们是现剥的，手工剥的。用手工剥的。对呀。还有来这一定要吃3丝，不是豆腐丝吗？这什么味儿啊？滑溜溜的。当面条吃就行了，这个。这都不用点面条，这就当主食吃了。你看里边的那个蟹黄，在家吃螃蟹我都吃不出来这么多的蟹黄。这样的，这儿的早餐就是很豪放，但食材都很精致，吃的东西也很北方。这个也好吃啊！这个大蒸饺的馅儿是甜甜的馅儿。可以。烧麦，敦式的大烧麦。炒饭。糯米和肉。也行，和我那个巨好吃的蟹黄包比起来也没有逊色，每个都很大，大蒸饺、大烧麦，所以我说他这儿的早餐就很粗犷，很粗犷。黄鳝骨头做的，黄鳝骨头做的鱼汤，我们点的都是来泰州吃早茶必点的东西，都很大，每一个都很大，好不好吃啊？好吃，全是那个真的就是蟹油，都是蟹黄，就一咬一口下去就是满满的蟹味儿。你能吃出来那个蟹黄的沙沙的口感。我怕我爱上这个蟹黄包。哎呦，这是我吃过最贵的早茶了，110块钱，我很知足。行吧，今天就这样吧，各位点赞收的朋友们，明天见吧，拜拜。